一夜之间就足以改变你的人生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就是一夜之间。让我们一起来了解内维尔·戈达德的假设与法则，这可能彻底颠覆你对实现愿望的看法哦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我们是一个让你成为自己情绪医生、欢喜生活的频道，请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内容。大家好，我是妍希。大家好，真的能够在一夜之间改变生活吗？我真的很怀疑哦。你们是不是许多人都会这样嘛？渴望快速实现自己的梦想跟愿望，无论是事业啊、健康、平安、财富或者是关系。可是，在常规的方法往往需要很长的时间，还要持续的努力。这对于追求快速改变的现在，是不是就会显得特别的挑战？所以想象一下咯，如果你是一个努力工作，却总觉得命运不够眷顾的普通人，这时候你听说了一种神奇的方法，能够在你入睡通过一些简单的步骤改变你的思维，并在你醒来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生活已经不同。这听起来是不是很像童话故事中的魔法呢？你们会怎么做吗？我一定要成功。我会想做做看，看看这到底是其中是什么样的原因。这正是内维尔·戈达德所教导我们的一种真实的、可以行的变革方式。哦，卖个臭蛋跟讲啦。你今天有在讲台语嘞？口球啊！我一开场就听到一个新的名字，很难念呢。内维尔·戈达德的假设法则。没错，就是主张透过调整我们的信念和假设，我们能够改变思维习惯，然后去实现更丰盛、更充实的生活。假设法则也有人称为假定法则，它提供了一个强大的工具，让我们用新的力量主导自己的生活。赶快再多说一点啊！怎么只那么一点点？这个内维尔的法则，它强调的就是信念成就现实。这就是说 RAS 的运作，我们的信念和心态塑造了我们的世界哦。就是啊。然后第二个要注意的是，不要掉入自我怀疑的陷阱。在使用假设法则的过程中，最大的障碍之一就是自我怀疑。当你会怀疑自己的能力不足啊，或者是你会自我价值感低下的时候，你就会反映在我们的行为跟我们的态度。对啊，早上才犯这个错而已，最终让我们真实感受到自己的不足。才被我念过而已。这种自我怀疑啊，是我觉得我最需要克服的挑战之一耶。没错。内维尔指出，潜意识把感受认定为真实存在，因此在调整潜意识中信念和假设的部分，情绪啊、感觉就会变得至关重要。哇，也就是说，潜意识的力量真的很重要哦。我有看过一篇这个报道哦，真的，所有百大企业都知道潜意识。实践假设法则的关键就在于完成一个心理转变的过程，这需要我们假设我们期盼的结果已经成真。然后让自己生活在、感受在这样的假定之中，直至结果呈现。哇，那不容易哦，哪来功力笑我？实践确实是需要练习的啦，需要我们深呼吸、静下来、深度放松，并在想象中感受预期的情景。最后，最重要的就是要克服怀疑和限制性信念。这句话我就是讲给胡哥跟英文的。也就是说，在实践的过程当中，我们需要很坚持自己的假设。没错，那就是意思说，不要受到外界的质疑或者是困难的影响咯。这就像在心灵内部世界和外部现实之间，我们就必须要建立一座桥梁，让信念能够真正的连结塑造，它才会变成现实啊！这样子如何才能在一夜之间人生改变呢？通过应用内维尔·戈达德的假设法则，我们就可以快速调整我们自己的思维模式，从而就会加速愿望的实现。这种方法不仅可以增强我们的自信心，还能够使我们更积极，创造自己想要的生活。哇，这样子要怎么做呢？我都觉得很怀疑。还要怀疑啊？允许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法则，它具体到底是怎么运作的呢？镜头前的你也怀疑吗？跟胡歌一样吗？那这样还要假设法则干嘛啦？讨厌你总是听到的人一定会觉得怀疑啊。
我是提出一般大众的想法。所以刚刚我是不是说了，最大的障碍就是什么？自己自我怀疑。哦，其实方法很简单，第一步骤，首先你需要确定一个非常具体的愿望，比如说了哈，如果你想要在职业生涯中取得突破，对不对？哇，例如开美甲店大成功，业绩暴涨。我可以不要在职业生涯吗？我可以在我生活中吗？我要减肥成功。但可以啊。也很对啦，反正就是要明确又具体的目标。可是像英文刚才讲的减肥成功，对不对？那请问减肥如何叫做成功？怎么样视为成功？所以就会建议一文可以有一个更明确的说啊，我想要在3个月内减肥20公斤，这个意思吗？20公斤3个月，困难哦，有一点多呢。要不要试试看？我们定成，譬如说3个月6公斤怎么样？可以。这样1个月平均2公斤，很合理，然后又对身体不会有太剧烈的改变跟伤害。认同。这才是明确又具体的目标，大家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，再来第2个，肯定意图。如同你愿望已经实现般的去陈述你的意图，在你每日的冥想啊，你要完全相信说，哇，我3个月内我6公斤已经减肥成功了，而且在心里不断的去重复这个肯定的信息。所以聊到你这里，你就知道。重复肯定，通过反复的声明去强化你的愿望，将它就整个升值在你的潜意识。这样坚定的信念，你就能够改变你的潜意识，从而改变成为你的实际状况，然后去调整，变成你真正的信念系统。就像我最近在 IG 常常看到有人跟我说，不是跟我说啊，就是看到那个画面，他就说。晚上跟自己说3次，我有钱，我很有钱，我非常有钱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对吧？可以这么说，然后再加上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你要设定期限。你很有钱，那你多久达到有钱呢？是怎么个有钱法呢？是10万块，还是20万， 100万还是100万，还是1000万？哇，还是1亿？是，所以要为你的愿望设定一个合理的期限，要合理的金额。就是目标嘛，以增强实现的驱动力啊！如果你说，我3个月要拼1亿，可是你心里满满的怀疑，你就在呀不可能，是不是嘛？有人知道你自己心里是不可能啊，你心里面根本就心虚没底气，没错。所以你就没有办法每天一直跟潜意识说我要有1亿，我要有1亿，是，所以就达不成了。没错，如果你换成说，我3个月之内，我希望我的那个业绩可以冲破，假设200万好了，200万，那1个月平均是不是70万左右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这是一个好像可以跟能够达到的目标金额？那你这样子就有驱动力啦，就这个意思。太夸张的啦。我来举个例子好了，你记不记得我们的粉丝浩庭？记得啊，他就是一个假设原则成功的例子。我们都知道浩庭他只是一个办公室的行政人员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他每次都梦想着说啊，他理想他就是希望在那种500大公司，而且他想要担任 HR 人事管理职位。通过每晚实践假设法则，只花了短短几个月，浩庭就收到了他梦寐以求的公司的合作邀请了。他的生活，你说是不是就在一夜之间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 ？CTA 行动号召。所以，亲爱的观众们，现在是你开始采取行动的关键时喽！我一定会成功。实现这些步骤，应用这些技巧，相信你的内在潜力，并准备好迎接那些惊人的改变，见证你的愿望快速成真。不要等待，我们就一起采取行动吧 ！Go go go！现在就让我们开始实现一夜之间的改变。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留下你的想法和你的经历跟我们分享哦。下次见喽，拜拜。